萧敬腾相隔四年再次踏足红馆举行巡回演唱会香港站，不过在开 show 的前一日，老萧就去了打篮球，而他亦都不负雨神之名，打波先嚟落雨啊！因为很想打篮球，然后有一段时间没打篮球了，对，其实本来没有下雨的，所以我走进去篮球场之后就开始下，然后篮球场的朋友就开始纷纷的躲雨这样子，真的我不夸张，真的我走进去，我真的很开心，要抱一颗篮球进去，一进去就开始下，一滴一滴一滴，我本来想说应该会停吧，因为那个云飘一下飘过来一下走嘛，我想说会停，结果就越下越大，越下越大，然后就剩下几个人愿意跟我打这样，在雨中。在雨中很浪漫。第一场演唱会令人印象深刻的就是有乐手在现场求婚了，他还跟老萧一起合唱 Marry Me 添啊。就因为我这首歌就很多人都会拿来做求婚或者是婚礼用嘛，那我其实也不是第一次帮我的团队的朋友求婚，其实很多很多经验，所以他们都会希望在这样子这么多人的情况之下一起见证他们的爱情嘛，所以对我就觉得祝他们幸福，然后只要能够参与他们的幸福的一部分，我就觉得非常满足。我求婚再用一样的方式，在你说演唱会吗？不行哦再说吧。